让你看着它，不是让你咬它。刚开始的时候，它还讨好豆豆，就是为了凑小奶狗近一点，豆豆就放松了警惕。小花觉得我离小豆苗这么近，豆豆都没有管我。等豆豆走后，它就在地上打滚儿，做这种动作给小豆苗看。小豆苗心想：二傻子吧？他还凑前面让小豆苗闻它的味道。只要小豆苗熟悉了这个味道，以后就会跟它玩。小豆苗可不能跟你一样走邪性的路啊！看到小豆苗很喜欢它，它又在地上打滚儿。小花，你为了讨小豆苗高兴，真是什么动作都做得出来呀。这个时候豆豆不在，小花觉得好时机，小豆苗也不排斥我，我就可以咬一口了。然而小豆苗并没叫唤，这么咬都不疼。这就是为什么豆豆不让它靠近的原因。痞子花这张嘴从来都没让我们失望过，什么都咬。小美回来了，小美你不管啊，小花咬小豆苗呢。豆豆，它咬它呢，你们俩都不管啊，这么放心交给他，你们看看它咬腿呢。小花，豆豆来了，看来豆豆是真不管呢。你别咬它了，行不行啊？小豆苗出来吧，小美，过来带小豆苗玩会儿去。走，你俩走吧，跟你干妈走吧，不跟小花玩了。小花不好好看孩子，总是上嘴咬。